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倡導藥：香港原生植物單葉對生。多毛西草樹，香港原生植物單葉對生。廣寄生，香港原生植物灌木，中藥名桑寄生。性味功能：苦、甘、平，補肝腎，強筋骨，驅風濕，安胎。從資料：香港原生植物草本。千頭艾納香，香港原生植物草本。黃毛五月茶，香港原生植物單葉互生。白背風，香港原生植物單葉對生，中藥名白魚尾。性味功能：根、莖葉味苦、微辛，性溫，少毒。莖葉驅風化濕，行氣活血。果實微苦，性平，驅蟲消腫。朱砂根，香港原生植物灌木，中藥名朱砂根。性味功能：苦、辛、涼，清熱解毒，活血止痛。荔枝草，香港原生植物單葉對生。烏藥，香港原生植物單葉互生，二裂葉序，中藥名烏藥。性味功能：辛、溫，無毒，行氣止痛，溫腎散寒。千斤拔，香港原生植物基出三物。倒地靈、包覆草，香港原生植物二回三出覆葉，覆葉互生，中藥名三角蒲。性味功能：苦、辛、寒，清熱利濕，涼血解毒。平耳小草，箭蕨蕨類，草本。